准时了哈，我们的棒呢交给我们的超时了，好，来，拍谁啊？好来，你们拍谁？耶！他们可以出现了吗？华丽啊！哎，请人，先给你先。跟前各位地民心意，义和盛堂联合单位仁永佛堂，今天适逢双十国庆，我们国家的庆典大日子。那么虽然等一下再走，等一下再走，飞起飞飞，也洗涤了大地的清净，也让我们人心获得了一些清凉。那么各位群贤大德能够拨冗参加盛会，更显得各位大德的喜迎厚意。那今天的国堂做成盛会，这么殊胜的因缘，都是因为承蒙上天老母的慈悲，祖师的弘慈，师尊师母大德，前人五大师生，我们一手大罗仙地路。周贤人以及所有点传师慈悲主持这个盛会，在这充满喜庆吉祥的日子里，四方贤达多勇前来祝贺，聚会在我们仁永佛堂，在此向所有大德前贤们说声无限感恩。心意义和盛堂，仁和单位仁永佛堂落成典启用典礼，典礼开始，首先进行太鼓表演。我们的太鼓是由我们中心单位神鼓队由我们王国志老师所指导。今天我们中心神鼓为我们带来初级及庆典两首，我们大家一起掌声。
德阳，五声雷动人齐散，富国用民保家乡，五声雷动耀宇环，传承盛业永无疆。
好，我们非常感谢由我们中心单位神虎乐为带给我们的精彩的表演，为我们今天的启用典礼做一个非常正篇的一个表演哈，我们再次掌声来鼓励。接下来我们要进行剪彩仪式，请剪彩人员就剪彩位。第一位，恭请周前人茂仁大德就位。第二位，恭请立法委员王定宇大德就位。第三位，恭请市议员陈文贤大德就位。第四位，恭请洪总裁友文大德就位。第五位，恭请王典传师宪章大德就位。第六位，恭请有典传师金满大德就位。第七位，恭请真典传师进长大德就位。第八位，恭请黄典传师新冲大德就位。第九位，恭请李典传师怀玉大德就位。第10位，恭请王典传师祝明大德就位。第11位，恭请吕典传师奇才大德就位。第12位，恭请张典传师天书大德就位。请工作人员就位。等一下有鞭炮声啊！有那个饭宝给爱新疆，新疆。帮你放跑，你得加跑嘞。请剪彩人员右手套。三脚架改用较悬的啊，三脚架看会当做较悬的。啊，上悬就安尼。安尼呢，吼，用较悬啊往上转。请持剪。哦，啊，各路发迄个。齐剪人才喜连天，圣贤德惠福满园。鸣炮，请大家掌声鼓励。信口相传。请各位来宾及全人
我们接下来要进行接吻，我听到，我听到。请接吻人员。